周一晚间，暴风雨袭击了纽约市大都会区，当地不但发布了洪水警报，整个城市以及纽约州和新泽西州部分地区更遭遇严重洪灾。新泽西州州长菲尔莫菲已宣布，新泽西州进入紧急状态。据纽约大都会运输署表示，暴雨让车站大淹水，地铁与铁路都严重误点，连道路和高速公路有些路段都被淹没。由于洪水来得非常快，许多人根本来不及反应，也让该地区的911报案电话直接被打爆。